接下来的四个礼拜的话呢，我们大概花在这个行销的一个部分哈。那这个应该讲，我们前面花了很多的这个时间哈，去讨论管理。那一个农企业管理，我们说最重要的一个所谓的一个企业，你必须生产出来的产品，你提供给消费者之后，然后你得到的这个回馈哈，所以它的这个回馈变成是公司的利润，所以你可以长期的一直存在，一直长期的一个经营。所以这里面当然我们讲，把这个所有的这个管理分到照着这个组织的一个功能来说的话，它有所谓的生产部门，有行销部门，有财务部门，有人事部门，但是这所有的部门全部串在一起，就是达到一个最高的目标，你要去满足这个消费者的一个需求啊。所以生产是一个部门，可是生产跟行销呢其实是连接在一起的。你做不出好产品出来的话呢，你怎么好意思去跟人家讲，好意思去卖这样的一个东西。好，所以这个企业的一个基本当然就是他所谓的服务或者是他提供的一个产品。那这里面的话呢，怎么样把它卖出去，简单的来讲就是我们所谓行销的一个部分。那行销的话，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所谓的行销组合，这边有四个 P， 第一个是产品，第二价格，第三个通路，第四个的话呢我们叫推广或者叫宣传 promotion， 这四个部分。所以产品在这个行销里面算是一部分，当然你会说它是怎么生产出来的，那是生产部门的一个部分。好像我们已经把这个生产跟行销是区隔开来，当然在执行上面生产的人它比较技术性的一个层面，行销的话呢它可能会比较是在末端要跟消费者接触的那一个部分。好，所以在分工上面确实是有分工，可是整体性来讲其实公司还是合在一起的，还是合在一起。好，所以在讲企业管理的时候，我不可能说我只讲生产管理，我不去讲什么行销管理，而你要花更多的时间呢去讨论的是什么行销管理的一个部分啊，特别是对我们农经系生传系的同学来讲，因为生产面的话呢那不是我们专精的，对，你大概上次虽然我讲过啊，猪要养多久你就忘记了吧啊，然后那个减脂要怎么减没有去实习你还是不知道嘛哈，所以那没有关系，我们可以请专业哈。那我们就聚焦在哪里，至少我们聚焦在行销在财务上面哈，这是我们比较专长的一个部分哈。好，所以其实农企业管理你不要觉得说我们把行销放在这个地方哈，好像有什么违和的地方，没有。当然我们还会有另外一个课哈，专门去讲行销农产运销的课，那我们其实也有农业金融的课特别去讲金融。好，所以在管理课它算是一个入门，在所谓的这个农企业管理的话呢，后面再延伸出来的话更多的这个相关的一些课程更深入的研究哈。那今天的主题的话呢，当然我们要介绍一下行销是什么样的一个定义。好，那这个行销呢从我们开始有学术上的研究的话，我们怎么样去定义这个行销哈，整个观念上面的话呢是有一些改变的，还有行销策略怎么样来拟定。那行销策略里面很重要当然就是要讲四个 P 了哈，还有这个研究具体的一个研究怎么样用，还有消费者一个行为哈，我们会带略的带过。好，通常我们讲行销定义的话呢，我们大概都会去拿这个美国行销协会的一个定义哈。那美国行销协会对行销 marketing 的这个定义它也会常常去变更。好，所以如果你上网去查的话呢，它现在的我现在的这个现在记录的这一段话基本上大概就是他们在2013年的时候他们在他们的大会上决定行销他们现在用 做这样的一个定义。好，他说行销呢是一种活动哈，然后必须是有一些组织 institution 哈，有一些机构的话呢合在一起去形成的一个这样子一个活动，所以行销透过很多组织来完成一件活动而已哈。那这些组织他们必须要做什么呢？好，他们做这个活动，这个活动简单来讲它是一个过程。好，这个过程里面呢有去创造，有去沟通，有去传递，好，有去交换，把这个消费者他们想要的东西去进行哈，去帮他们创造出来，去跟消费者来进行沟通。 Delivery 的话呢我们讲就是它是一个传递这样的概念，就是你必须把你生产的东西跟消费者来做交换，
你生产不管是你的服务或者你的产品跟消费者交换，你交给消费者，然后消费者就给你什么，交换给你钱，或者就把你的这个所谓的原来产品的所有权他就交换给你了，这是我们叫 exchange 的一个部分。那你交换，虽然你交换的是一个物质，可是对消费者来讲，他得到的是一种满足，他得到的一个是满足，那他得到的是一种价值。那除了你可以看到，除了消费者之外，那当然 custom 跟这个 client 有点意思上不太一样。Custom 是顾客，对吧？ Client 的话呢，我们比较讲说啊，譬如说医疗啊，或者是律师那种部门的话，我们会用这个client 这样子，因为它会是委托给你去得到服务这样的概念哈。那 partner 呢，伙伴的，对不对？什么情况变成伙伴？买东西买酒就变伙伴，不是吗？就要叫你加入会员，是不是？加入会员之后呢，就变成是伙伴的一个概念的哈。那还有 society 哈。最终就是这个 society 整个社会，所以这个行销不是很单纯的只是聚焦在消费者，它其实还是需要对这个社会有产生正面的影响。为什么要把这个社会放进来？这就跟等一下我们要讲的这个是行销观念的改变的话呢，是有绝对的关系的哈。所以它的 definition 的话呢，一直在经常在做改变，会与时俱进哈，跟着这个整个大环境改变，好，大家观念改变的话呢，去做调整哈。所以真正讲 marketing 是什么概念，你可以去查哈，你可以经常去查这个美国营销协会它的 definition 哈。好，那我们再细看这一句话里面的每一个内容。好，创造价值，对不对？要去创造价值，就是简单来问，为什么你会去特别商家买东西？某些东西你一定要去特别的商家买，对不对？有没有？你买鸡排一定要去买姐妹花，是吗？现在就没有了哈，现在卖兄弟好了，兄弟牛排。为什么你要这样买？所以有一些商店，它是不是会标榜？它会标榜说啊，比如说有些商店会标榜说，电脑维修早上送，下午就可以送还给你，就可以帮你修好。它给你就是快速便捷。然后快递的话呢，它一定告诉你它是什么使命必达，对不对？你就是在喜马拉雅山上，它都要帮你送到。所以他们有一个提供给你一个价值，这是你为什么要去选特地商家，就是那个特殊的一个价值哈。如果你很在乎那个价值，它跟你的需求是磨合的话，当然你就会选这个商家。再来就是沟通，当刚刚我们讲那个价值哈，那个价值如果你没有真的体验的话，其实你感受不出来那个价值哈。所以很多时候我们是要先看这个沟通的哈。比如说你大概知道现在很多奢华的饭店嘛哈，已经在最知名的那个饭店就是杜拜的那个帆船饭店，对不对？好，它一个特殊的一个造型，然后就在那个中东哈那个沙漠的那个地方出现这样一个饭店，然后告诉你说这个帝王级的享受这样子。好，那我跟你讲这么多，你可以想象得到，对不对？可是我说的那种体验跟你的感受会不会一样？不会一样。那我跟你讲说住一个晚上60000块，你去不去？对，我跟你讲，里面的那个浴缸啊是镀金的啊，镀24金的，好，然后那个窗帘打开，前面就是无敌海景，就这样子。还有个管家啊，一个超好的管家。然后那里面的这个里面的那些小小配件的话哈，那个浴室里面那些小配件呢，都是爱马仕的，然后可以带回家。你要不要花60000？不要吧，为了那些东西，是不是？好，可是或许你会想要去告诉人家说，我曾经在那边体验过，我曾经住过，是不是？好，所以有一些东西，这个价值，这个创造的价值，必须你亲自去体验之后，你才会有真的感受。那我如何吸引你去？我当然是要跟你沟通 ，communication， 我要跟你沟通，告诉你我真的传递的价值是什么。再来 delivery 的时候呢，好，我要给你。刚刚跟你讲说我那个房间配备是多么的奢华，怎么的奢华，然后多么的高级。可是那个柜台的服务人员呢，把钥匙交给你的时候是用丢的，对，好，就这样丢给你，还是说他要很客气的这样子双手奉上那个钥匙给你，甚至要帮你带到房间，帮你把门打开，然后跟你解释这所有的装潢，
好，请管家来帮你。这是 delivery 的一个时候，好。记得有一次我到日本去的时候，那我就到百货公司里面去逛，然后就买了一件衣服，好，然后我就跟他讲说这衣服太年轻了，这个欧巴桑大概不太适合，好，他就我只会讲欧巴桑，但是他知道我的意思，他就跟我讲了一大串的话，我猜他大概跟我讲说不会了，好，你还年轻之类的，好，所以他的服务就非常的好，然后好，他就帮我把衣服包好了。包好之后，我想你就拿给我就好嘛，哈。那我们两个就僵持在那个地方，我就不知道他在等什么，哈。他就是一直不把那个衣服给我，账也这个刷卡也刷好的，也都签名签好的，他衣服也都包好的，弄得很漂亮了。然后他就是不拿给我，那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哈。我就开始往外走吧，哈。然后就走到外面，走到门口的时候，他就很恭敬的把那个整个衣服的那个包装的话呢，双手递给我这样子，啊，我终于懂了，哈。他就要送客，然后把这东西呢。好，就像客人一样的话呢，送到你的手上这样子哈，这就是一个 delivery 哈，所以包括你在餐厅的话呢，是不是你会觉得说，哎，这个客人的服务好不好哈？那当然，最终我们讲交换那个价值的一个交换，那个商品跟那个服务，对消费者来讲，你会希望的是什么？物超所值，对不对？你会希望说我付的那个价值的话呢，付的钱超过我实际上感受的那个哈，所以刚刚讲的 communication delivery 其实都在这个交换里面的话呢做了最终的呈现。那你做到这些，你把客人留下来的话呢，你现在花的那一点点的钱，他可能创造的这个客人他一生他会以后会一直在重复的来你的这个店来跟你买东西，来你的店消费，这就是所谓的他的终身价值哈。那所以这个客人他这次离开之后，他会不会再回来？你会怎么样再吸引他回来？这是我们讲的顾客关系管理。好，你只是把他当作一次性的，他就来了，消费了他就走了，所以我现在理他我不用理他，好，他爱买买，他不买就算了，我一点都不会想要挽留他。还是说呢，不管任何人，你买不买，你进到我的店，你就是我的这个，你把它当作是 custom 就来一次，还是你把它当作是什么一个 client 是要委托你的，所以那个关系是会比较长久，或者你把它当作是一个什么 partner， 它是一个伙伴这样一个关系，好，还是这个什么全家就是你家，对不对？还是说 we are family， 是不是？好，你对你的这个客人的话呢，都是像兄弟姐妹这样的一个看待，顾客关系管理哈。好，所以你有很好的顾客忠诚度的话，当然这个顾客他终身帮你创造的价值，你现在可能就是花这么一点小钱一点小时间，可是这个顾客呢他愿意终身在你们这个地方消费。好，所以行销最终的目标要去追求的是一个长期的顾客关系，这个关系不光是这个顾客他会一直不断的再回来这个你的店消费买你的产品，他甚至还会推荐给别人。好，所以他会有很高的忠诚度。好，这是行销的最终目的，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哎，这个你要帮这个顾客创造价值，让他变成比较长远的一个顾客关系。那这跟 society 什么关系？你如果是一个不良的商店，你能不能在那个我们讲的那个周边，你存在那个周边，人家是不是就要把你赶走？你如果跟这个社区融不在一起的话，你是不是早人家就要把你赶走了？好，所以跟 society 是有关系的。 OK， 好，这是课本讲行销。刚刚我们讲那些 process， 好，从帮你创造价值然后去沟通传递做交换的这个 process 里面，行销的话呢要执行这么多的一些这么多的职能哈，我们叫 function 哈，功能或职能哈。在交换的地方呢，当然就是买卖哈，买卖的那样一个动作。然后在这个在 delivery 这个部分的话呢，我们讲它有什么，你需要运输嘛，你需要做储存哈，然后还有其他辅助的一个产品，譬如说金融上面，然后你的产品需要做标准化，然后这个行销呢，因为不见得一开始生产者跟消费者就直接做交换，好，所以他们可能有中间商的部分，那中间商呢他可能就必须要去承担风险，好，所以我们有 risk taking 的这个部分，还有要集货，好，还有要集货的一个部分，好。那这个去年过世的许文老师，好，他是算是台湾最早
最早开始研究这个行销方面的一个这个学者哈，所以他的《农产预销学》这本书的话呢，也相对重要哈。那他在书上就讲到哈，这个运销职能的话，就跟刚刚大家看到的，是不是哈，有在交易的那个交换的部分哈，就是买卖哈。可是徐老师是把期货 assembling 放在这个地方哈，然后分级包装、储存、运销，他是把它放在叫理货职能的部分。然后其他辅助职能的话呢，就是金融保险那个部分哈，你可以看到这个 finance 啊哈，这个。风险承担的这个部分，还需要的就是资讯收集哈，这是在农产运销里面哈。好，那为什么会需要金融呢？行销的部分为什么要金融？还记得刚开始我在讲这个进出口的时候有没有？好，讲进出口的时候是不是买方他会说，哎，我可以先开给你一个信用状 LC。对不对？好 ，letter of credit， 然后这个制造方的话，卖方他可以拿这个 LC 的话到银行的话呢去做借贷，好，然后就可以把这个什么钱先借出来去生产，然后再去拿后面的尾款，好，所以这里面当然是有所谓的这个这个金融的一个部分，好，好，那徐老师很喜欢问这个问题，哈，或者他会很强调这个问题。在我们讲生产，在我们经济学里面讲生产，怎么样叫做生产？一个生产的过程，它一定要创造效用，对不对？一定要创造效用，所以行销有没有帮你创造效用？如果行销有帮你创造效用，行销也是一个生产过程，好，这徐老师认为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好，你要记得，所以。行销有帮你创造效用，它帮你创造哪一些效用？第一个叫形式效用，第二个叫地点效用，第三个叫时间效用，第四个叫拥有效用，第五个是资讯效用，最后一个呢是服务的一个效用。那一般我们大概前面四个是最常讲的哈。以农产品来讲哈，农户种的叫稻谷，你吃的是什么？你吃白米对不对？或者你吃糙米，你没有吃稻谷，对吧？好，所以在行销过程里面的话呢，有人去把那个稻谷去把它脱壳，然后去把它去糠，所以你就会吃到白米。不去糠的话呢，就你会吃到是糙米的部分啊。好，所以这就是形式效用的部分。然后，稻谷种在你家吗？那些所谓的稻谷种在台北周边吗？没有，它种在哪里？它种在中南部，对不对？好，其实大家知道吧，我们不是出了一个叫鹿鸣米吗？就是我们台大农艺系跟这个农改场台中农改场一起去开发出来的那个品种哈，那我们就用鹿鸣哈，就是《诗经》里面的那个鹿鸣的这个来命名哈。然后这个鹿鸣米的话呢，是得到今年2016年的全国总冠军米，然后它的米质是最好的，据说可以媲美日本的月光米这样的一个品种哈。好，他叫鹿鸣，那他应该种哪里？鹿鸣堂旁边，对不对？好，所以不是要这样子吗？好，可是他没有啊，他种在哪里？好，因为我们把那个种子的话呢，我们去跟农民来契作，好，所以我们是在彰化二林那个地方的农民来契作。好，所以那个鹿鸣米的话呢，是在那个地方种。好，可是你在台北还是可以买得到鹿鸣米哈，我不知道我们的那个农产品展售中心有没有卖哈，那。它会在某些特定的比较高档的百货公司就会有卖，所以这个米呢，从二林跑到台北来，怎么来的？当然是靠运输，对不对？就是靠运输。好，所以这是一个地点效用，这产生了一个地点效用，有人去做运输这样的一个工作，所以帮我们创造。你不需要跑到二林去吃去买米，你不需要到那边去吃，你在台北就可以吃得到哈。那再来的话呢？这个米可能是现在收成，好，11月收成，可是你可能到明年的3月，你都还吃得到，为什么？因为有储存，好，因为有储存，所以它产生了时间的效用，好，或者更好的一个储存方式的话呢，那你可能还可以到下一季的这个米收成之前，你一直都有这个鹿鸣米可以吃，好，因为你知道米它是有。这个我们一年大概生产2季，好，所以第二季已经收成了，下一季的话呢？
可能要在明年的2月4号立春的时候呢它开始播种，然后到明年6、7月的话呢才收成。所以这季的米基本上如果你要天天吃的话，它就必须要储存到明年的6月这段时间新米才会上市。所以那个你一直可以吃到这个时间效用是因为储存创造出来的。好，最后一个灯米是你的吗？最开始的这个种出来的稻谷，好，或者是变成是白米的时候，这个小包装的米，这个米原来是谁的？最开始稻谷的时候是种的农民的，对，农民可能把它卖给粮商，所以所有权变成粮商，粮商再把它卖出来，可能卖到百货公司去，好，卖到百货公司超市，所以它的所有权又属于百货公司，百货公司再卖给你，所有权就变成是你的，所以你必须消费是你的，所有权是你的东西，你才可以消费。所以为什么你看到路边那个，你到乡下去看到路边的果树，那个树枝伸出来，然后那个树枝上面的水果你不可以随便采，对不对？好，虽然它伸出那个园子外面，可是那个果树呢还是那个园子的主人的，所以那个果子还是那个园子主人的，你当然不能采，你采了呢就叫偷窃，对不对？好，所以是你的东西你才可以消费。所以在交易的过程里面，为什么刚刚我们那么强调所谓的买卖 exchange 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如果没有所谓的买卖的话呢，那是不是都用抢的？好，所以一定有这个所谓买卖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好，好，那资讯呢，当然这个产品上面现在都会要求放政府法规规定的，是不是要什么营养成分啊，还有它的这个什么原料成分啊，这些还有什么有效期限啊，制造商，这些都是资讯嘛。好，这些都是资讯，好，让你知道，就是说，好，以前我们讲的味素啊，原来它还有真正的一个学名，是不是？好，你现在看那些这个成分的话呢，你慢慢去查啊，你终于知道啊，原来我们吃了很多化学东西哈。好，那服务效用的话呢，再比较像，譬如说，如果你买成衣的话，好，可能这个从布到衣服这个形式效用，地点效用，这个地方都有。可是如果你去大稻埕请一个师傅帮你做西装，帮你做旗袍，帮你量身定做，那这时候他帮你做的就是什么？就是一个 task。 好，他就帮你把这个衣服从头到尾帮你做出来啊，所以他提供的就是一个完整的一个服务。好，这是我们在针对这种不是实质的产品哈，是个服务的时候，那我们就会去强调所谓 task 的 utility。 因为不给你了，你还是做不出一件衣服，对不对？你还是要请这个啊老师傅的话呢，帮你去缝制哈。所以那是 task 的一个部分。好，那这是课本举的例子哈。那课本就聚焦这四项，后面那两项的话呢，有一些书会去强调，有一些书就不去强调。好，但是至少记得行销帮你创造的形式效用、地点效用、时间效用，还有呢这个所有权哈拥有的这样的一个效用，这边就举了很多的一个例子。那我觉得这个概念呢应该蛮简单的哈，可是我每次出问题问学生的时候呢，学生都不会答得很好，我不晓得为什么哈。好，希望今天你们不会哈。好，那 OK， 所以你现在知道行销是不是生产？是，他要帮我们创造效用，他要帮我们创造效用。好，所以有创造效用的话呢，那他是不是它的每一个阶段有创造效用，有效用的话，是不是你都应该付费？你是不是就应该付费？好，所以从稻谷到白米，稻谷一公斤可能是28块，政府保价收购28块或者30块，一包白米呢，一公斤卖到40块、50块，同样一公斤白米，这样合理吗？稻谷一公斤。稻谷还要分干谷湿谷哈，因为含水量重的话呢，那个同样的一公斤，事实上那个谷粒是不一样的哈。所以我们的农民在缴交这个农会去做政府收购的时候，必须是干谷哈，就是它的含水量有一个标准，它不可以含水量太高哈。所以之前的话就有发生，去年或者前年的话，曾经就是因为下雨下太多了哈，所以农民就抢收，就它那个稻谷的话呢就太湿了。好，所以就必须要再花钱请那个碾米厂的话帮他烘干。
那甚至就是说品质相对也就变得比较不好，所以就有农民就因为他要去这个保价收购的时候，那时候他得到的这个钱相对就比较少，他就觉得好像造成他心理的压力，所以他就他好像就有点想不开这样子，所以后来政府就在补助啊，就在补助这个烘干的这个一吨多少钱哈，或者一公斤一千公就一吨是多少钱这样子来做补助哈。好，所以我刚刚讲的，一公斤干谷28块，那变成白米的话，一公斤40块，你觉得合理吗？不要忘记，刚刚已经经过多少转型了。形式效用已经产生了，对，我还没有讲说从运输过来的这个部分，还有储藏的部分，这些如果通通加进来的话呢，40块是不是应该蛮合理的？甚至它应该要更高，不是吗？好，因为它中间一直不断的创造很多的效用出来，所以每一个效用的话呢，它都有它的成本的一个存在，好，它的都有它的一个成本要去考量的，好，所以不可以老是都去说什么。40块、28块之间的这个，12块的价差，你说这个叫什么？这叫剥削吗？不能够这样子说，哈，因为这中间有很多的，我们刚刚看到它有很多的职能在里面，那里面是有人在付出，所以它得到它应该得的合理利润，这是生产，生产就应该有合理利润，哈，所以这中间的价差，应该说差多少？同样执行这些功能。那应该是12块、22块、32块合理，哪一个钱是比较合理？只有这样子而已哈，所以不能够去啊，不能够随便的，你就把这个所谓的剥削这两个概念的话呢，套在任何一个在行销过程的一个厂商的话呢，他的身上哈，还不要忘记了，刚刚你有看到一个 risk taking， 对不对？风险承担。今天一个当一个贩运商啊，那我把譬如说这个比如说像这个粮商，他去收了这个稻谷进来，可是这个稻谷是湿的话，那他就去烘，烘了以后呢，剩下来的这个稻谷，哎，这个整个缩水缩得太厉害的话，那他不是也损失很惨重吗？所以他一开始就把他的这个可能的这个损耗，把它加到他的成本里面来，是不是也算合理？这应该也是合理的部分哈。所以那个风险损耗的考量，通常也都是在行销里面很重要一部分哈。那包括稻谷把它脱壳去糠变成白米，这里面也有白米的损耗，大概有30%-40%的白米损耗，所以一公斤的稻谷它可能变不出一公斤的稻米白米出来，好，它变不出一公斤，它不是一等一一对一的这样子一个兑换，所以这一些都是造成我们所谓的运销价差的一个原因，好，所以以后不可以再跟这个媒体哈。跟媒体一起起舞，动不动就去说人家是在剥削，没有这样子，不是这样子的。你要先能够清楚知道说，他现在这个运销价差到底合理不合理，你不可以随便的就把这个字眼套在任何人的身上。好，那行销呢，跟经济发展是非常有关系的哈。我们在讲这个scientific management 的时候已经讲过，工业革命之后我们开始。有机械的协助，所以我们可以开始大量生产。好，那我们开始也就把工作呢开始把它分，开始专业化，好，开始专业化，然后分工专业大量生产，所以我们就可以生产更多。好，我们就可以生产更多。好，这我们大一的这个经济经元的时候呢，就是王作荣老师哈，然后他就会告诉我们，他一定会从这个例子开始讲哈。他说住在海边捕鱼的人呢，他可能就靠海，靠海吃海，靠山吃山，说他住在海边他就要去抓鱼，所以有些人比较厉害，一天可以抓5尾鱼，比较不厉害，一天就抓2尾鱼，然后他就会把他多出来的鱼呢，是不是就会去跟人家换什么，就去换米啊，换猪肉这样子换。那如果是专业分工的话呢，那个可以抓5尾鱼的人是不是就让他去抓鱼就好了，那个抓只能抓2尾鱼的，他就应该去做什么？他比较能够做的事情，好，这就是专业分工的概念，就这样出来。好，所以如果说这个抓2尾鱼的，你让他继续抓鱼，他每天就抓2尾而已，
他刚好够他吃，他就不会有剩余。可是抓无尾鱼的，抓无尾鱼的人呢，他可以抓无尾鱼吃两尾之后还剩三尾，那这三尾怎么办？他是不是就可以所谓的交换就出来，对不对？好，可是如果他的鱼要去交换，他当天交换不掉的话呢，这个鱼是不是就会腐败了？我们最开始去交换的东西绝对是跟吃有关系的，都是我们的基本需求，好，都是食物。好，所以那个鱼呢，如果没办法交换掉，它就会放在，就会腐败掉。所以我们就要怎么办？你就挖一个水池把它养起来，对不对？再不然呢，你就把它杀了，然后呢，用盐腌一腌，对不对？好，我不知道那时候是不是已经有开始有盐的这样的想法。好，那或者就把它烤一烤，烤熟了，是不是？烤熟卖熟鱼也可以，是。好，所以至少腐败性，这个天然的腐败的这个东西，这个特性就产生出来。那我们就开始要去想什么储存，储存的概念就出来。好，然后刚刚不是说剩余吗？我就要交换，是不是？好，所以我可能用鱼跟猪肉来交换，好，以物易物的方式。但是在这个交换的时候，是不是就蛮麻烦的？我坚持要用两尾鱼换两头猪，那你坚持呢？这个两尾鱼只能换一头猪，那我们是不是永远都达不成协议？那我就要不同的去什么？去找人来，找人来串，是不是？我要一直不断的去找到一个可以，我们叫 reach agreement， 可以达成协议的这样子哈。那还有就是这个人在哪里呢？我想把鱼去换猪肉，那有猪肉的人在哪里？我是不是还得去找？好，所以慢慢的我们就形成所谓的市集，是不是集中市场？那大家都到那个市场去的话呢，所有的东西都到哪里，大家就在那边交换就比较方便了哈。那当然以物易物的一个过程的话呢，这个物跟物之间的价值就没有一个客观的一个标准，所以最好的方式呢，是不是就用货币？那我们就用一个货币，好，用货币的概念就出现。所以早期的货币呢，包括用贝壳，好，用这个海豚的牙齿。包括用金用银什么都可以哈，只要它不会消失的哈，它不会是消失的东西，我们都可以拿来当做货币哈。所以你看到这是经济发展的一个过程。那行销呢？这里面跟行销有关系的是什么？刚开始我们会做行销，是因为你有剩余，你才需要开始卖出去，你才会去做交换。那你的剩余很重要，你要能够储存啊。然后你要到市集去的话呢，你要能够去做运输，然后这。运输的时候还要做，最后呢要做什么？交换，还要做交换。好，所以比较原始的这个经济体里面的话呢，可能你都还是在生产够自己吃的东西。那你要能够做到行销呢，你必须要有剩余，对，你要有剩余的时候呢，你才会开始去做行销，你才有能力去做到这个行销。那再不然有一个可能是什么？那叫北韩，对不对？哈，他叫他人民勒紧这个勒紧裤带，然后就去发展核武，然后可以把他的武器卖掉，这样子是不是？好，就比较特殊的政府会可能这样子，就为了要去出口的话呢，他就不是以他自己的人民为主哈，不然的话，所有的国家一定是先以你自己的内需，先满足内需之后，你才有能力去做出口，你才有所谓的去做那种行销的概念哈。好，所以行销跟经济发展是非常重要的，它是息息相关的。所以你会觉得行销做得非常极致的话呢，一定是那个社会呢经济发展也已经是非常的高端了，已经是非常高度发展的一个情况，那个行销才会让人家看到它的重要性。好，所以跟经济发展有关系的话呢，那我们当然就可以讨论了。好，做行销的人呢，他的观念上面当然就会有一点不一样了。最开始我们说是有剩余嘛，好，开始大量化生产有剩余，所以在工业革命之后才开始有所谓的剩余，所以那时候我只要做得出来，我一定卖得掉，对不对？因为物质整个来讲，物质其实是极端缺乏的，所以你做出来大概就是可以卖得掉哈。那1920年代以后，那是什么？也是大战结束以后了，好，就天下比较太平一点。那这个工业革命大家已经比较普及化，战争又结束了哈，所以这个能够生产出产品的这些企业就比较多，所以产品相对就比较竞争了，能够做出比较多做出来的产品就比较多了，所以这时候就很需要去讲什么
要去讲我的产品比你的产品好了哈，所以销售的观念就出来，就 又开始努力的去讲我的东西有比他们家的东西好，这样哈，这叫销售的一个观点哈。然后可是这时候当50年代以后呢，这就是二次大战结束以后，对不对？二次大战以后哈，那这个美国又把它重建了这个全球的经济，好，包括这个 IMF 啊，包括世界银行都出来了哈，然后以美元为标准的这个金本位的话也确立了哈，所以大家都这个我们讲这个战后婴儿潮的一个出生，真正的天下太平是在这个时候，所以消费者就变得很重要。为什么我一定要买你卖给我的东西？消费者开始会讲，哎，我觉得你可不可以有什么颜色啊？你可不可以有这个尺寸？你可不可以有什么样子？所以我们就开始去重视消费者的一个需求哈。所以这是所谓的 marketing 的 concept 观念就出来哈。那到80年代呢？80年代发生什么事情吗？70年代有石油危机哈，70年代初期。那80年代的话呢，应该这个整个全球的一个经济从石油危机之后，算是这个时候开始是有复苏的一个情况了哈。那大家也开始觉得说，哎，之前一直被洗脑说啊，你应该这个消费消费消费的这样的一个观念，大家就开始觉得，我可不可以不要我在消费的过程里面，是不是大家开始去重视这个所谓环境的这样的一个议题哈？那开始重视到这个社会利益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哈，所以我们讲社会行销。好，重视的是讲的是我们会不会是过度消费过度生产了，然后就把这个环境的话呢给破坏掉了哈。90年代以后呢，可能更多的服务业出现了哈，大家就开始讲所谓顾客关系的一个概念。好，所以这是刚刚我们在讲这个行销的定义里面我去特别讲到所谓顾客关系，所以大概90年代以后我们就开始会去讲顾客关系哈。所以客人不是只是来一次，我希望这是一个长远的关系。好，所以我能够创造的是顾客终身的一个利益，就我希望从顾客提供给我的是企业的终身的一个利益。我也不要说我只是针对这个顾客，而是顾客可以帮我带更多的推荐给其他的更多的一个消费者进来，好，变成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网络。所以这是整个行销观念的一个改变。好，那你说我们现在是什么观念？可能还是有厂商，他还是生产的观念，对，好，那比较进步的企业，他可能就会聚焦在社会行销，他会在顾客行销里面，好，可是有一些比较这个小规模的中小企业，他的能力比较不足的话，他可能还是在生产观念，还是在销售观念那里面，好，那你越先进的话呢，你当然就要越往社会行销跟顾客关系管理上面来，好，从那这个地方来着手，好。好，那行销只是讲产品吗？讲服务吗？好，我们讲说很多的非这个非盈利组织的话哈，其实也是需要行销的哈，因为他们要去行销他们的这个活动啊，哈，他们的一些观念啊，哈，那或者我们对人也都需要行销哈，比如说慈善团体，对不对？慈善团体他是不是也要做行销？因为他要让人家知道有这个慈善团体存在，然后他可以得到一些捐赠、一些捐献。好，他因为他们要靠这些这个善心人士的捐款哈，所以你讲得出来的慈善团体，你可以讲出什么慈善团体出来有没有？给我贴贴在那个木画票的那个叫什么？创世纪，对不对？是不是？哈。然后快要差不多这个时候的话，往年这时候都会有一个什么，有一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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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希望之火还是什么之火的广告有没有？以中国信托为主的这样子的一个活动，哈，这是大概是比较那个。还有一个 G 二三十参加过吗？没有。有很多高中很喜欢参加啊，为什么？因为到时候那个推荐的时候可以写上这一项，都有参加过 G 二三十啊。好 ，G 二三十是什么？什么办的？世界展望基金会啊，那他们会去跟一些社团来办这样子哈。好，那对国家呢，是不是也要广告？要吧？对不对？好，不管你要这个
请谁来代言，好，我们也都有，好，国家啦，城市啦，好，美国是有州啦，省啦，好，也都会有，好，然后这个 church 啊，这跟在美国叫 church 对不对，好，西方 叫 church 好，那在台湾呢叫庙嘛，好，叫庙或者叫什么寺啊，好，他们是不是也要什么信徒啊，好，所以他们那个叫教徒哈，那台湾的话就叫信徒，是不是啊？也是希望去捐献啊。那我们的捐献就比较容易叫，你知道那个叫什么香？什么香？所有的寺庙进去都会有一个香油钱，好，这个名字不是很好哈，要叫什么？赛前香。好，香油钱意思就是说啊，添一点香油，对不对？哈，就让下次有人来的时候，他就可以去买香啊，买这个点个蜡烛啊，哈，或者是有那个香可以让这个后面的人免费来使用哈。以前叫赛前香哈，为什么要叫赛前？好，所以赛前香的时候呢，最里面放的那张钱一定要是最大钞哈。如果有5000块的这个台币，就要放5000块台币在这边。大家一看，哇，人家都是捐5000块，我怎么可以少于5000块？好，就得不到神明的眷顾哈，所以是赛前香哈。好，博物馆需不需要广告？好，当然，可能你比较熟悉的是国家的、国立的这个博物馆，好，当然也有一些私人的博物馆，好，它也会是去广告的哈。好，人，什么人需要广告？政治人物不都在广告吗？是不是？还有很多你喜欢的球员、明星有没有？有吧？对不对？他们也是要广告啊，他经纪人不是要帮他们广告吗？好。然后现在广告也蛮容易的，现在素人也可以广告，素人在哪里广告？你就自己上传一个，对不对？上传一个这个国语不标准的难受香菇，你也会很红，不是吗？你就是台风天的时候，你就算播一个台风天，不就是要泛舟，不然要干嘛？你也会很红啊，是不是？好，所以他当然不是刻意了，好，不过现在的网络呢，已经可以帮我们达到很多。你要做 marketing 这样的一个目的，好，所以做行销不是只是为了要卖产品、卖服务，好，对这些所谓的非盈利组织来讲的话呢，当然也是需要用到行销哈。所以你不要觉得行销是真的是东西卖不出去的时候才要做啊，它其实在顾客关系上面来讲的话，好，你不管你就是在讲个人的话。那你跟你的支持者、跟你的粉丝之间，是不是要维持一个很好的互动？对，你不能讲是说啊，我现在我出名了，好，这些粉丝我都可以不要理你们了，我再去找另外一群的粉丝，更赞助我的粉丝，不是这样。你要永远一直有人是来帮你来抬轿的，哈。好，所以我也常在这个地方告诉同学，当你每次去推甄的时候，你都在干嘛？你每次去推甄的时候，是不是？那老师一定会问你啊，你干嘛要来，对不对？要来甄试我们系吗？是，那你对我们系会有什么贡献，不是吗？啊，你为什么来甄我们系？你跟你讲啊，因为台大啊，那个农经系啊，是全国唯一的农业系所，不是全国唯一而已啊，几乎是亚洲唯一了哈，对不对？好，你大家都这样讲，那你就会被反问啊，那为什么我需要你？你对我们这系有什么贡献，是不是？这时候就变成是你要宣传你自己啊，你对这个系会有什么贡献？为什么要收你？这么多人都一样认同农经系啊，那为什么要特别收你呢？长得比较可爱吗？是不是？对不对？好，所以不管任何时候，其实大家都应该要去把你自己做一个 promote 哈，做一个宣传，把你对这个社会、对这个机构能够产生的价值，把它宣传出来，这才是真正的行销的目的。好吗？好，那一样来自许文夫老师的书哈，因为我们讲的是农产品运销嘛哈，我们当然聚焦的还是在农业。农产品有什么特色？容易腐败，农产品都比较粗重，农产品生产有季节性，农产品呢有差异性哈。那所以在这些特性之下，农产运销要讲时效，因为有生产性，它容易腐败。好，所以它的运销速度就要非常的快，它品质有差异性，所以我们需要做分级，要做分级的这个动作哈。然后农家是比较分散，所以我们有集货，可能比
这个期货会比这个工业产品来讲的话呢更凸显的重要哈。那当然季节性的部分跟产品差异性呢，这个绝价机制就是市场上怎么样把这个价格合理的定出来，还有因为生产有季节性，所以价格波动是不是就很大，盛产的时候价格就很低，然后没有产品的时候价格就非常的高，怎么样让这个价格让它去比较稳定哈。还有通路呢，它可能是不太一样的哈，从生产地一直到最终的消费者，这个距离其实还蛮长的。那怎么样子这让不同的通路它的绝价机制的话呢也都能够是非常有效率很公开哈，这都是我们在研究农产运销时候要去关注的议题哈，这是你可以在徐老师的书上能看到哈。好，这是我们对所有行销的觉得不好的概念，不好的印象，有没有觉得所有做行销的人都是骗子是吗？对不对？好，那包括刚刚我讲的，你就觉得行销是什么东西卖不出去的时候我就很努力的去卖嘛，是不是？那这个都是什么观念？这都是你站在生产者的观念或者站在这个销售的观念。那我刚刚讲现在行销已经不是这样子，现在我重视的是什么？社会行销，重视的是顾客关系。好，所以我不见得我一定要把我东西卖出去，但是至少我们变成什么好朋友，对不对？好，我们可以变成好朋友哈。所以这些所谓负面印象的话呢，当然它都不应该存在。好，所以消费者应该被保障的权利哈。那最开始美国真正把它呈现，美国把它真正写在法律上的，大概就是在1962年的时候，美国的甘乃迪总统在这个国情好，就在国会上去做演讲的时候，他把它讲出来的。那 CEI 的话呢，是联合国下面的一个组织哈，所以1985年的时候，他后面会一直不断的去修正，他觉得消费者应该要去被保护的这些权利哈。那所以他们就把3月15号，每一年3月15号呢，就定为消费者日，国际消费者日啊。那每一年这个 CEI 他都会去提出一些主题出来哈，就是我们今年我们要重视的主题是什么，他会去讲这些概念哈。好，虽然我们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啊，但是我们是 CEI 的会员啊，因为我们消基会很努力的每一年缴了费会，所以我们还是在这个 CEI 里面当会员哈。那接下来我们就这个看一下市场哈。一般来讲我们市场说到市场，你不要觉得说一定要有什么一个具体的地方那才叫市场哈，只要有买方跟卖方，有 buyer 有 seller 聚集的地方呢，它就是一个市场。所以即使在网络上面哈，在那个虚拟的世界里面的话呢，它也有市场的存在哈，就它不见得是要站在这个地方这样子哈，买方卖方站在一个地方看得到的地方的话呢才叫市场。好，任何只要有买方跟卖方出现的一个能够买卖的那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空间哈，这样的一个空间的话呢，我们都可以把它叫做一个市场哈。那当然我们会看，就是说这个市场如果它聚集的都是最终消费者，那我们就把它叫做消费市场。好，那如果说它聚集的是这个课本是用 industrial 哈，就是企业哈，是企业或者是这个 business 的话呢哈，那当然他们是为了还要继续再去生产才会去买的哈，所以它就会是一个你说可以说是一个 B2B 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市场。那政府呢，它可能就是一个独占的，就是它是一个单独买方，可是它的卖方可能很多，因为政府也要采购很多的东西哈，所以这个市场就会不是像我们习惯性想的那种哈，有很多买方很多卖方这样的市场。那另外一个是机构哈，机构的这个哈 institutional 的一个 market， 就像我们刚刚讲的那些非盈利的这个组织的话呢，他们要去买东西哈，他们可能买的这个东西的话呢，跟我一般最终消费者买的这个产品项目又不太一样哈，所以大致上课本是把它分成这几个哈。那更多的是我们大概就是分最终消费者的消费市场哈，跟企业 B2B 的这样的一个市场，大概用这两个来分哈。策略我们之前已经讲过了哈，那所以行销策略基本上是我们在讲农企业的策略之下的这个一个部门的一个策略哈。所以当然它的一个行销策略的一个探讨，当然跟我们讲一个大型的一个策略是同样的概念哈，一样要做情势的一个分析，然后你要有目标，然后接下来的话呢
你就要 选定你的产品，要做市场区隔，要做目标市场的选择，要把你的产品做定位，然后去选择你的行销组合，就我们讲的四个 P 执行，然后一样有目标的话呢，你就会可以去监控你执行的一个成效哈。其实这边我们去讨论的这个是这个外在的一个环境的话呢哈，这个行销环境我们一样会把它分为个体的环境跟总体的环境哈。个体的环境是比较是我们讲是公司比较跟公司直接相关系的，公司比较能够控制的哈，企业比较能够控制的一个部分哈。好，所以是公司自己的内部组织。然后刚刚我们讲在行销里面的话呢，需要一些中介机构，要包括说，哎，我们要运输啊、储存啊，哈，然后我们需要做金融的部分啊，有风险承担啊、资讯收集的，这些都是属于中介机构的部分哈。然后你上面的供应商、你的竞争者、哈、社会群体、目标客群，这些都算是micro environment 的这个部分。总体的话呢，哈、大概就是我们一般讲的 past 里面的这些内容，大概都在里面哈。好，为什么这个内部的话呢，是它很重要的一个环境哈？这是企业组织里面大概几个重要的部门，对不对？好，我们就功能来分，从行销、财务、采购，然后 R&D 到行销。那这些部门基本上呢，应该以谁为中心？一个组织，好，一个组织，它应该以谁为中心呢？以生产为中心，以行销为中心，以财务为中心。你现在看到这个图，我以行销为中心，你觉得合理吗？还是我应该以生产为中心？一个企业最重要的核心蛋就是你的产品，是你的产品。好，可是你的产品能不能被消费者所接受，消费者愿意付费来采购，谁知道呢？行销部门大概是最早知道的。好，所以当然我们会以行销为中心，他你要新产品去开发，可能是来自你的行销部门告诉你啊，我们这从消费者那边，从供应商那边啊，知道我们竞争对手他们是怎么样子在做，好，所以提供给你，哎 ，R&D 你应该怎么样去做开发？你既有的一个产品呢，你怎么样去改良？也是透过行销部门的话，把这些资讯收集到，把它传递过来，而你要去采购的时候呢，就是说这个采购呢是应该在行销的后的左边。还是它是跟这个行销是都在一起，财务当然是可以跟行销有关系，因为我拟了很好的行销策略，但是我没有钱去做，就是我还是要量力而为，我还是要看我的财务是不是让我能够去支撑我要做这样的一个行销的一个这个策略的一个执行。好，那采购为什么跟行销有关系？如果我们是要做社会行销，我要强调说我的原料是很环保的话，我是不是要告诉我的这个采购，我们应该去买什么样子的？我们应该是去跟小农买，跟少数民族买，是不是？我们要去制造这样的一个印象出来啊！所以当然，它还是跟行销是最直接关系。当然，它是跟生产是都在一起，可是。某一部分的采购是有特殊目的，是要跟行销搭配的话，那当然它必须还是要跟行销串联在一起。好，好，那供应商的部分呢？你要产品能够稳定供应，你的来源应该要好，比如说我们说它是环保的，要符合社会企业形象的，你不能够去买来路不明的东西，是不是？然后你要求的品质，原料的品质必须要稳定，要一致，价格要合理。在数量上呢，是不是可以配合我的这个需求有这个波动性、有季节性的话呢，是不是也可以应付我的一个需求哈？所以对供应商的一个部分的话，哈，对供应商的一个部分，好，我们有这样子，在你的产品的这个考量上面，哈，你的品质要一定，要数量要一定的话呢，当然对供应商我们就会有一些特别的一个考量。这边我特别举例哈，像中油、台电他们要采购原油或者煤炭。你不可以一天没有电，是不是？汽车也不可以一天没有油，所以你在原料采购上面，你是不是需要去做这种比较稳定性的一个采购？包括策略上，你要去买中油台电，你是不是要去买某一些矿坑
这个 跟一些国家去共同开采这个油矿，你要去做这样的一个计划，这都是要稳定你的供应，而这些目标都是为了什么？你的最终产品，你的行销跟消费者沟通的非常好，消费者都愿意买你的产品，愿意接受你的服务，但是呢，东西没有了，行销也做了一半而已，是不是？好，所以这整个以行销为中心的这样的一个策略啊，它我们讲说你的这个个体的一个部分，为什么跟供应商有关系？它直接跟你的产品是有关系的。星巴克的咖啡豆，但如果经常去星巴克，你知道星巴克它会强调它是什么？公平贸易，对，他会说啊，我的是直接是跟什么？透过公平贸易去找这些小的咖啡农，我直接跟他们采购这个咖啡豆，我把我的利润直接是什么回馈到我的生产者去，而减少了中间的运销的这个通路的一个长度，我可以把我的利润好更大量的回馈给我的生产者。好，这是星巴克在他的行销策略上面，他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宣示。好，好，那中介跟资源机构的话呢，我们讲就是刚刚通路上的一个部分了哈。啊，金融服务的金融的部分就有银行啊、保险。好像你的产品要输出的时候，在海运、在空运上面，是不是你也需要有这个保险？啊，要是中间被偷了 啊，或者是这个运输啊，这个发生这个天然灾害什么的产品受损的话，你当然也是需要保险的来能够 cover 你的损失哈。那其他服务的话呢，像提供行销研究啊，帮你做公关啊，帮你做媒体采购哈。好，媒体采购的意思就是，譬如说你要在什么样的一个媒体露出你的广告的一个资讯啊，你这些广告资讯的话呢，就是所谓媒体采购的一个部分。譬如说在捷运的那个车厢里面，在那个手把上面，我们拉的那个手环上面的那个广告，那个都是属于媒体采购的部分，或者你要在额头上面卖给人家，这也是媒体采购，那当然竞争者的一个部分，好，社会大众的话呢，社会大众现在可能我们在更注重这个社会形象或顾客关系的时候，那我们牵扯到特定的一个族群，那对这些族群你的广告内容会不会对他们产生一些负面的影响？好，你像譬如说像儿童，你知道台湾的喝酒的年龄是18岁嘛，是不是？抽烟的年龄呢也是18岁吗？抽烟是18岁啊，喝酒嘞，都是18，啊，好，所以那个电视广告是不是特别就必须要讲，有很多的饮料，其实它是含有酒精的，啊，可是它的广告呢，尤其是那种水果口味的啤酒，你看过那个广告吧？就某明星跟那个猴子在跳舞的那个广告，小朋友看的广告，他会觉得那是什么饮料？猴子饮料，啊，是不是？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个行销的一个内容的话，就很容易去误导小孩子哈。然后像妇女呢，我都觉得为什么洗衣机一定要拿一个贵妇来做广告？为什么洗衣机不可以是一个这个年轻的男生帮妈妈洗衣服，对不对？为什么一定要用那种很传统的，用了这个洗衣机你就变贵妇吗？不是这样的观念吧？洗衣服应该大家都该做的事，对不对？好。所以这些所谓沟通的观念上面的一个传递的话呢，都是我们在这个行销的这个策略上面要去思考的哈。好，最后一个这个侵犯消费者隐私，有时候你特别就说，如果他是愿意帮你这个消费者消费之后，他愿意帮你代言，他愿意帮你讲啊，我消费这个产品的一个经验的话，那这当然是真的这个消费者同意。可是如果消费者不同意呢，你还把他好，你还露出来哈，许浩廷吃了这个药之后就长高了10公分，这样子好吗？当然就不好，是不是？好，所以对消费者的隐私的这样子的一个保护的话呢，哈，这都是我们在行销上面哈，我们要去关注的哈，尤其是大家越来越重视哈，越来越重视这样子的这个个人隐私的部分哈。那不知道上个礼拜大家有没有看到一个新闻哈，他说
台湾的某超商，它的这个收银台的后面呢有一个电视，很大的电视，那电视上面有一个摄影镜头，所以你会很习惯性的在结账的时候你可能会看到那个电视，所以看到电视的时候那摄影镜头就把你摄进去了。好，所以那个资料就传输到他们的云端，他就会去分析。好，像这个7 现在的话呢，它的 POS 系统，它就是那个你看那个销货员，他一直在那边按按按，对不对？他不是已经有那个读码机了吗？不扫过去就好。可是他一直在那边按按按，你知道他在按什么？他在按这个是男的，这个是女的，他是老男，他是老男老女，少男少女，他是按这个资料，所以他一直在按。好，所以现在这个这个新的这个超商的话呢，他直接就是用那个摄影机直接帮你照下来了。好，所以他就可以直接就串联，好，他就连那个输都不用输了，好，因为那个店员还在那边判断，哎，这是老男还是年轻男，好，然后这个摄影机就直接摄影这样子。那你的第一个反应是什么？我又没有给你摄影，对不对？你在这样摄影的时候，你有没有先征得我的同意？我的肖像权的一个问题，不是吗？这是肖像权的一个问题，所以这样子做到底合理不合理？对企业来讲，他在收集资料，他在收集资料。好，所以你的肖像权你很在意，那他可以这样做吗？当然，这个媒体就去问这个公司，他说啊，我们会把那个影像，我们不会储存的。好，我们不会储存这个影像。好，所以只有那个资料而已。但是你要想一想，我不过去买一杯咖啡，买份报纸，你干嘛把我的资料输进去？你管我是什么男什么女，是不是？收集这样的资料 OK 吗？他有没有先问我需不需要先问我，我要不要给你这个资料，对不对？7从来没问过，但是你都已经在他的资料库里面了，不过还好他没有把你拿出来用，对不对？因为他是概率的分析，但是到底合理吗？ 好，总体环境呢，当然第一个是经济环境啦，好，前面我们讲过 outsource， 对不对？好，世界工厂全球化 outsource， 美国现在这个 outsourcing 现在呢已经是变成 insourcing 了哈。美国现在强调的是他们要回归美国本土了哈。所以全球化面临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哈。那科技环境的一个部分，所有的科技，在我们生产函数的时候，我们常会讲技术进步，对不对？我们不会讲技术退步。所以讲技术进步呢，同样的投入，你会有比较多的产出，这叫技术进步。但是有没有同样的产出，在这个技术之下呢？同样的投入，产出变少的，会不会有？就是我们对科技的概念，我们对科技的概念。好。因为我看到好处都是什么？推陈出产品越来越好啊，越来越新啊，然后成本又越低啊，售价比较低啊，甚至改变我们的生活形态，对不对？好，以前你可能要带一个耳机，要带一个 MP3， 然后要带一个这个数位相机，然后再带一个手机。你现在只要带什么？带一个智慧型手机，是不是？通通就全部一网打尽了，是不是？好。那甚至你连电脑你大概都不用带了，如果只为了上网，你现在手机也都可以上网，都不需要了。所以你的生活形态现在加一个手机就好，然后你要有一个食指哈，还蛮灵活的食指就可以了。再不然的话，你可能要练习其他手指可不可以用？好，就大家食指现在就变得特别灵活哈。好，可是有没有负面？就技术是不是真的都是正面的？它有没有负面的？它可能对部分产业来讲它是负面的，它是会产生负面的一个影响，但是对整个社会来讲的话，整个经济活动来讲，它应该是蛮正面的。我最后问，智慧型手机取代哪些产品？我刚才有讲的 MP3 对不对？ MP3 的 player， 还有这个照相机也取代了，还有什么东西被取代了？手电筒被取代了，对不对？好，你也不用手电筒的，手机就是手电筒。还有呢，钥匙也快被取代了，不是吗？好，钱包以后也被取代了，你也不用再带钱包，你再用手机就可以了。你现在也不用带悠游卡，不是吗？好，大陆的那个支付宝是不是到处都可以？好，然后现在还有人，我们说刷卡刷卡，以后变成刷脸刷脸，好。
就是这个只要人脸的这个辨识的话呢，到那个萤幕去晃一下，哎，门就开了，好，只要刷脸，可说刷就不用再刷信用卡，信用卡不用带了哈，就刷脸就好了。那这不小心是都刷很多钱，结果百货公司眼睛稍微瞪一下，哎，他就以为你要买，所以马上就刷了，你就买了，会不会变这样子？好，好，所以讲到那个手电筒。昨天我去看益美哈，益美的这个南崁的这个食品厂，那我去看他的那个做面包的那个工厂哈。那益美呢是台湾供应麦当劳的面包哈，最开始这个面包就是由益美来供应。那可是麦当劳，台湾的麦当劳其实他刚开始进来是他们自己的分公司进来，所以没有授权哈。那现在已经有开始开放授权了哈。所以他们要进来的时候呢，他们就要在台湾找供应商，所以他们要找那个面包的供应商哈，所以他就会找一些厂商来，他就给他们那个 recipe 哈，让他们去试做哈，然后做到可以的时候，他就慢慢塞这样子。然后这个益美的这个董事长，我听他演讲他说的哈，他说有一次他们就拿到一个这个 recipe 哈，他说怎么做就是做不出来那个面包哈。然后他就想，真的是我们能力有问题吗？哈，美国真的好先进的哈，这个 recipe 可以做出这个面包出来哈，我们都做不出来哈。然后所以他就只好投降了，就跟麦当劳讲说对不起，这个面包我做不出来。麦当劳就说，哎，这个面包本来就做不出来的，哈，这个 recipe 是假的，那表示你很诚实，你没有做什么，你没有去做造假的事情。所以益美就拿到了这个，从此他就变成麦当劳供应商这样。那麦当劳就非常的仔细的哈，他要定期的去检查这个他的面包的这个整个这个工厂哈，包括他里面办公室的话，我昨天有特别看，然后办公室没有蜘蛛网哈，因为上次这个麦当劳的这个监督的这个人哈，他就告诉我说啊，那我们昨天去看麦当劳被我们扣了5分哈，因为他们办公室有蜘蛛网哈，这不是面包厂里面哈，是那个，那进去的时候呢哈。它会有一个很高的一个门槛哈，就进到那个面包的这个烘焙工厂的时候，它门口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很高50公分的一个门槛，这要干什么用？防老鼠哈。所以你以后看到任何一个地方有一个很高的这样子的一个门槛，50公分的门槛，那就是防老鼠、防鼠板，好，这些老鼠就不会爬过去。包括我们的温室，好，有一些温室的话呢，它也会做这样不锈钢的这样子一个板子，都是要防老鼠的。进去之后呢？哎，这里面是弯弯曲曲的，全部是非很暗的，这样子一个走道弯弯曲曲的。好，所以我们都会习惯性的把手机拿出来，好，把手电筒打开。为什么要这样一个通道？好，你要经过，因为你从外面很亮进来，一下子你没办法适应那个黑暗，而且它是弯曲的。什么目的？考验你的智慧，对不对？考验你的这个敏感度吗？为什么暗的原因是因为虫会飞进去的话，虫有向光性，而且它会直着飞，所以有那个弯弯曲曲的墙壁的话，虫就会撞到墙壁。好，那里面是暗的，所以虫也不想飞进去，所以它就把这个虫呢做这样的一个隔绝。好，这就是这个在设计上面。好，所以如果你们家要防蚊的话呢，也可以做一道这样子哈，九曲洞的这样子走法哈。好，这是附带一题哈，所以你们以后去看这个食品工厂的时候，好，你们就可以留心这一个小细节哈。好，那接下来，对大陆政策哈，政权转移这个都有哈。那我很在意的是，自由贸易区到底算不算在这个政治法规里面，还是要算经济面？就签署这些 ECFA、ASEAN 啊、TPP 啊，或者 RCEP 这些哈，这些到底算法规呢，还是算经济？大家觉得算政治，也不算法规，是不是？不算在经济哈。好，后面这边右边这边当然都是了哈，这边都是法规的一个部分哈，就是我们必须要符合这一些，好，符合这些规范哈，啊，文化的一个部分，这个就包括你要到哪一个国家去，你的产品推销的过程上面，你的包装啊，你的这个品牌上面选择，都必须要跟这个当地的文化是
吻合的。好，那当然跟我们自己的文化某一种程度上，我们自己的产品当然是传递了我们自己的一个文化哈。那通常我们讲文化，它当然呈现在宗教、哲学啊、制度、语言、艺术上面、文字上面，这些都是文化的一个呈现。那它很简单讲，文化只是说我们鲜明的生活经验的一个累积，好，持续一直留下来的那些都是属于文化的一个部分哈。当然，你可以说有比较精致的文化，也有比较属于长明的文化哈。但是基本上它都还是一个文化的框架之下。那次文化呢，会是在这个大文化之下某一个特定的一个族群，他们共同去拥有的那些哈，那些的这个表征哈。好，那这边我特别拿出来讲的是，寒流哈，果然好冷了哈。那我特别讲的哈，因为这是有人告诉我，我觉得特别有感受的哈。大肠经讲韩国的医生，对不对？哈。那其实他们也是中草药，某种程度上呢，它其实也是中药的一部分哈。那就有中医师他告诉我，他也不是中医师哈，他是中国文化大学那个中医系的老师了哈，教授哈，他就很感慨的讲啊哈，大肠经那么这个一直不断在电视上重播，为什么没有人去关心我们的李时珍呢？好，他说李时珍呢，好，我们中国的这个写的这个，他写的这个。《本草纲目》哈，也是把我们的中药材上面做了很完整的一个记录。我们已经找不到胡锡氏的哈，所以我们至少还有这个李时珍的《本草纲目》嘛哈。那对中医上面的一个研究，他说李时珍好像，他也这个诞生几百年的这个哈一百年或几百年的这样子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周年的一个纪念日。那为什么我们没有电视剧愿意去拍这个故事？没有人要去讲这件事情。好，我们的那个。中药的这个里面的文化里面的底蕴的话呢，绝对比韩国的话来得深很多。但是我们的这个文化相关的这个产业的话呢，没有人愿意去讲这个部分，好，没有人愿意去碰触这个，好，为什么会这样？所以他很感慨哈。那《海角七号》那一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啊，置入了什么？我说你们都没看过吗？《海角七号》。没有，不知道是不是？至少他有把这个信义乡的那个美酒的话，把它放进来哈，所以那个麻辣嗓的那个酒哈，好，当然把我们的垦丁把它做了这个地方的行销哈，这是在电影里面很重要的，他去做这个行销的一个部分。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呢，总该有看过吧？或许你还很小，也没有，都不知道。哦，你们这么小吗？好，那你们看的是什么？我的少女时代，是吗？那你就知道刘德华是不是？好，再来是社会跟人口环境了。好，我们最重要讲年龄结构的这个部分，好，然后家庭结构的部分，好，职业结构还有教育结构，哈，这个都是属于社会人口结构的部分。那刚刚讲的是一个大环境哈，那用这张图来做一个收敛哈。刚刚我们看到大环境，然后企业里面的一个小环境哈，企业里面的这个小环境的话，大环境，然后再加上这个个体的一个环境哈，然后最后就是牵扯到我们所谓的这个四个 P 的一个部分哈。那我们基本上不要忘记了，你所有的产品哈，你所有的服务呢，都还是以消费者啊，以消费者为中心的。那行销的目的到底是什么？这是大家第一个想得到，提高销售额，提高市场占有率，对不对？好，但是第三个、第四个，建立或者改变公司的形象、产品的形象，或者我们强化顾客关系，这是上一节我一直跟同学讲的哈。这些目的确定之后，的话呢，我们接下来要做的事情是所谓的 STP 哈。把市场做区隔，然后呢要选定目标市场，然后在产品上做定位哈。需不需要选目标市场？我们有所谓的无差异的行销啊，基本上这个产品呢谁都适合，我们有特定的一个目标。好，譬如说我们像这个同样是生产米，可是如果说我是要卖给这个比较廉价的这种便当的这个便当店哈，或者是这种
自助餐的这些小餐馆的话呢，对这些餐厅来讲，那我可能选择就是无差异化的行销，好，因为他们的目标很清楚，好，因为饭并不是他们的主要产品，所以对米的品质的要求并不是那么重要，好，那我也不需要特别的去告诉他们说我这个米怎么好怎么好，好，这是这个得奖的米，这什么什么的不需要，好，所以对比较一般性的产品，或许我们选择就是无差异化的行销，所以无差异呢，基本上大概就不太需要去花太多精神去探讨。好，可是当我们真的要去做所谓行销的时候呢，当然就是一个差异化的一个行销了，你就要选到一个一个单一的一个目标市场，还是说呢你是针对几个目标市场，好，你是针对几个目标市场，但是至少你要先把目标市场选出来，好，你要把目标市场选出来。 OK， 好，这个图大家可以看到哈，所以没有差异的话呢，最左边是这个企业嘛，哈，所以我四个 P 就是一套哈，从头吃到尾。那这个目标客群的话，就是所有的人，我都没有差异，我就不需要特别去任何的改变。可是如果说啊，我有特别差异的话呢，你可以看到我的目标市场里面，我已经把它区隔成三个层次哈，不是三个层次哈，三个区隔哈 ，A、B、C 三个区隔，不见得是层次，只是区隔，用某一些特定的因素来做区隔。那这时候我就不需要有什么。我的这个行销组合，好，在这边我就针对 B 而已啊，我就不会针对 A 跟 C 这一套的行销组合，就可能只适合一个目标啊，一个目标群体。那如果说我要针对很多个的话呢 ，A、B、C 有三个目标市场，我分为三个区隔的话，那我可能要有什么？针对 A 我要有一个策略，针对 B 我要一个行销，针对 A 我要一个行销组合，针对 B 呢我要另外一个行销组合。好，就会不一样。所以在这个目标定定之后，接下来你到底要做什么无差异化的行销呢，还是有差异化行销？而差异化行销是单一的市场，还是要很多个市场？这就牵扯到你后面你的行销的这个组合要怎么样来规划。好，那这个所谓的 STP 的话呢，市场先做区隔，区隔之后呢 Target， 好，我们刚刚看 Target Market， 你选定你的目标市场，目标市场选择之后呢，你对你的产品要做定位，好，产品要做产品就要差异化出来。你做产品定位，就是你的产品在消费者的心中是站在什么样的一个位置，好，叫 position。那最终的目标呢，做这么多事情，就是你对消费者的这个价值你要创造出来，好，创造目标客群的这个价值。那区隔怎么样把市场区隔出来呢？好，我们叫区隔变数 segments。那这个刚刚讲用这个区隔变数来区隔市场的过程叫 segmentation， OK， 好，那区隔之后呢，你就有几个市场，你选中的那个目标就叫做你的 target market， 就是你的 target market。 那我们常用的变数有什么？人口统计变数 demographic， demographic segments， 然后还有心理变数的，还有这个地理变数的，还有行为变数的，有这么多。好，那这个图是课本上面的图哈，你可以看到哈，在 demographic 上面的分隔用年龄啊、性别啊、种族啊哈，然后用所得啊、教育这些都可以分啊哈，然后在心理上面的话呢哈，就是用人格特征啊哈，用你的动机、用你的生活形态哈，区域的话呢大概用区域啊，北中南区这样子来分哈，用气候哈。你大概不会跑到这个什么北极去卖，不会跑到北极去卖冲浪板的。好啊，你不会到那个热带地区去卖什么，那个什么铲雪机吧？这很清楚嘛，是不是？好，在赤道地方是不会下雪啊，除非气候异常哈。好，那 behavior 的话呢，基本上哈，就比较从行为的角度上来看，就是说啊，比如说我们讲使用量哈，一个人使用的量跟一个家庭使用量是不是就不一样？当然了，就譬如说买咖啡来讲，有些人会买什么大杯、小杯，是不是？中杯，还是有这样的差别啊？这就是行为嘛，哈。听说星巴克那个小，它的杯子是从小杯、中杯、大杯、小杯，从大杯、特大杯，是不是？它没有小杯，它只有中杯、大杯、特大杯，是吗？星巴克是这样子，哈。
因为电视上就在播一段影片，然后他就跟他讲说我要这个杯，他说你特定这个是要大杯，他说我就是要这个杯，但是他一直在跟他搞不清楚啊。好，这就是使用习惯上面。好，那还有很多人的行为呢，他是对价格很敏感的啊，你看到 price sensitivity。 好，所以对这种行为的人呢，你促销就很有价，就很有这个效果了啊，因为他对价格很敏感。好，所以你的只要价格一下降的话呢，他可能就会采购啊。这就是从行为上面来区隔。那我们的行销组合就是我们讲的四个 P： 产品、价格、通路，还有这个推广哈。但是这四个 P 基本上呢，它就是跟什么生产者太直接了，对不对？还记得生产者叫什么 ？Producer， 是不是？好，所以四个 P 其实是蛮从生产者的角度上来设计产品、来定价的。那所以就有人把它做了一个翻转。我们从消费者呢 customer 角度来看的话呢，我的产品我要什么？我要的是 solution。好，所以solution 用的还蛮有意思的在这里哈，因为通常我们都说满足消费者的需要，对不对？好，可是某些时候消费者其实是没需要的，他更大的一个是问题，他其实是一个问题，所以要的是一个 solution。 好，所以要一个是 solution。 好，然后价格呢应该是消费者的成本，对消费者来讲这是他的成本哈。那通路呢应该是站在消费者的角度，要对他是便利的。然后 promotion 呢都是站在我自己卖方，老王卖瓜自卖自夸，我一直讲我东西怎么好，可是你应该是让消费者知道，你要跟他沟通，要有互动哈。所以你一直在讲说我很好很好，你可不可以接受消费者讲说你什么地方不好？能不能忍受这样子？消费者告诉你说哎，这个杯子太小了啊，这个杯子为什么啊，这个一定要做圆的，你不可以做方的，是不是？那你可不可以改变一下沟通啊？好，那这些做市场区隔之后的话呢，好，那你的目标市场到底大不大，值不值得你继续去投资去开发商品，针对这个消费族群去做去做研发呢？当然我们要做一些 study， 好，要去做研究。那这个部分行销研究这个部分呢，当然就运用到你的统计学了哈，就运用到你统计学的观念哈。这里面第一个问题，哎，资讯对运销重要吗？我们讲 data， 没有经过整理叫 data， 整理过的叫资讯，对不对？好，你有没有想过温度下降对超商有什么影响？温度下降你就会去买衣服了哈，这很确定，对不对？好，天气越冷你的这个冬天的衣服就卖得越好哈。那天气越热的话呢，冷气机会卖得越好哈。那这个天气温度下降一度对超商会有什么影响？的便利商店会去做的研究，他们自己发现哎，温度下降一度哎，他的这个关东煮可能就增加销售量多少个 percentage。 好，然后这个温度上升几度的话呢，他的凉面都会销售增加多少，这有意思了吧？这资讯就有很重要了哈。好，那刚刚我们讲到统一的这个 POS 系统，就是它可以经过这个 POS 系统的话呢，因为它每个超商它都有刚刚我讲的，它是不是在那边点吗？哈，这个年轻的女生、年轻的男生，然后他们买了什么东西做这样串接，所以它就有足够的一个资讯呢来做这样的一个分析。哈，好，那这是统一超商，这是我们最常拿出来讲。另外有一些是我们刚刚讲的所谓中介机构。刚刚的中介机构，他就是提供了他们专门在收集这样子行销方面的一个资讯。好，那你可以去跟他买这样的一个资讯，好，运销的这样的一个情报，好 ，marketing intelligence。那另外有一些资讯，你可以来自哪里？你的消费者、你的供应商、你的通路上、你的竞争者，好，他们都可以提供很多的资讯给你。好，你的供应商他可能会不知不觉、不小心透露给你说，哎，你的竞争者现在都开始采用什么样的原料？啊，你的竞争者他们现在已经开始采用什么样的一个原料，那你是不是就应该要去做什么？你要去跟他们采用一样的原料呢？或者啊，他们去采用那个原料是比较便宜的，那表示说哎，你的竞争者比较在已经开始去做成本的考量，可能跟你的这个
品质讲究的这上面的话呢，已经开始拉出距离出来了，所以你更可以去做什么品质下面的这样子的这样的一个宣传哈，所以这些都是情报的部分哈。好，那下一面这边看到的研究呢，这应该跟我们统计学是一样的，对不对？好，你到底研究什么样的题目？你希望得到什么样的结果？那你要用什么样的方法？你的研究步骤是什么？啊，收集怎么样去收集资料？做问卷，好，做这个网络上的问卷，做这个面对面的一个问卷，哈，或者你要怎么样去抽样，哈，这都是收集方法的这个资料收集的方法相关的。你用什么方法来分析资料？然后比较重要的，当然你是怎么样解释应用你的研究发现，哈，这是统计学上面我们的一整套的一个方法的一个运用。那我们在研究上面的问题呢，有可能是属于探索性的研究，也就是这是一个新的题目，好，这是一个新的一个题目，好，所以我们就会建立一个假说去证明说这个假说成立不成立哈。然后也可能是一个叙述性的研究，那我只要知道说，哎，我的消费者他们的特征是什么哈，这可能大家就比较简单的，我就去，就像刚刚我们讲 POS 系统的话，我只要收集是什么哈。买面包的都是长什么样子的消费者，是不是啊？都是这个年纪比较大的，哈，年纪比较轻的，做这样子消费者的这个 profile 的一个分析，哈，或者我们去做这个啊总体环境，啊，刚刚我们讲的自由贸易区的话，自由贸易的这些这个发展的话呢，那对我们的这个行销环境的对我们产品的这个影响会是什么？跟我们先讲啊，台湾会慢慢步入老龄化。那台湾也一直面对很严峻的这个少子化的一个问题，那这个人口结构的一个改变对我们的农产品会有什么影响？这是一个叙述性的研究吧，对不对？好，所以人越来越老，太硬的东西就吃不起，就没办法吃，对不对？所以我们要开发那种比较容易消化的米，是不是？然后少子化呢，我们不用生产太多农产品了，因为人口越来越少，是吗？好，这就是总体行销环境的一个发展趋势，这很清楚，在人口结构上面发生的这个改变，而这个改变对我们的农产品会有什么影响？对我们农产品会有什么影响？有一种这个果实叫做神秘果，好。你知道这个年纪大的人，他可能味觉会比较不好哈。那甚至有一些疾病，有一些譬如说糖尿病的人，他是不可以吃糖的。可是没有糖的话呢，东西是很不好吃的。好，那或者是像去做化疗的这些病患的话呢，其实他的这个味觉已经就是完全被消失掉了，所以他没有什么，他基本上就不太有食欲，好，因为他已经没办法体会到那个东西的那种。他的那个好吃的那个感受他都没有了哈。那这个神秘果呢，它可以让你任何它在你吃任何东西之前，好，你要吃酸的苦的东西之前，你先吃一个神秘果，吃完之后它会改变你的这个味蕾的感受，好，所以除了东西吃下去都是好吃的，好，所以你就可以不用加糖。好，我们刚才讲糖尿病的人他就不能吃糖嘛哈，所以他就觉得东西不好吃，可是他吃了这个神秘果之后呢，他的味蕾已经被改变了，好，所以没有加糖他还是觉得很好吃，好，所以就有人开始就用这个神秘果这个东西的话呢哈，就他变成开始有一个什么一个特殊的一个用途，对这些好，因为你是化疗啦，因为年纪大没有食欲哈，这个味蕾的感受不是很好的这些人来讲的话，好，经过这个神秘果的一个味蕾的改变的这样的一个作用的话呢，你就可以找到吃东西的乐趣，好，所以神秘果呢它现在就有很好的一个发展的一个趋势，好，那你可以想到还其他产品会有这样的功能吗？虽然吃起来不太有感觉，看起来好看也好，对不对？好，有时候视觉也是一个很重要嘛，好，你就觉得说啊，这东西看起来好好看，那它一定很好吃，你会有这样的一个联想，好，所以是不是大家会越来越重视外观呢？农产品的颜色好，让它更有这个更丰富一点，是不是它更有吸引力？好，它会更有这样的一个效果产生。哈，这都是在叙述性研究里面我们可以去探索的。哈，那另外一个是因果性研究。哈，就是我们常在讲回归分析的那一个部分。哈，我们常用的回归分析，比如说影响市占率的因素有哪些？影响市占率的因素有哪些？跟你的广告费有没有关系？
如果广告费投入多，市占率就会高的话，有这样的一个因果关系的话，好，从回归上面可以得到这个，我们不是要看那个估计，如果我们去估计直线回归啊，做直线回归，然后那个系数是显著的话呢，那是不是我们就说啊，那个系数就有意义，统计上是显著有意义，说啊，每增加一块钱的这个行销的经费投入的话呢，那这个市占率就可以增加 0.01%， 哎，那是不是值得去做？好，这是我们在做因果研究的时候呢，好，我们常常会去运用到回归分析是在这个部分哈。那叙述性这个探索性的这个研究的话呢，就是一般我们做假设，是不是？好，看你的这个比如说我们假说你的这个平均，你的这个产，你这个产量是不是有提高了？你的平均产量没有提高，是我们是假设说你的现在的平均产出原来是100，每个小时100单位，现在已经到多少？150单位。我们不是去做这样 ，mu 等于150的假设，虚无假设，然后用这个什么5%的显著水准、低型错误去做它的假设检定，是不是？好，这就是一个探索性的研究。好，这里只是再帮你复习一下。好，你还记得我们的资料类型有什么？根据它尺度不同，名目尺度、排序尺度、区间尺度跟比例尺度。记得吧，名目像性别，对不对？它没有比较，可是如果说满意度，满意、非常满意、不满意，是不是它就有比较了？好，可是基本上这两个呢，都不是数量的资料，它都不是连续的资料，所以你没有去算什么平均数的必要。应该说你算平均数的话，算数平均数是没有意义的。好，所以为什么我们需要去学众数，我们要去学中位数，因为它对这两个尺度来讲的话，它的中心位置是应该看它的众数，或者去看它的中位数啊，或者去看它的四分位数啊。区间尺度跟比例尺度的比较呢，区间尺度它的加减还可以计算，可是它的比率呢，它的乘除的话呢，计算上就不见得有很大的意义哈。这是资料上面的分析。好，那抽样方法呢？我们很强调的，你抽出来的样本必须跟母体是一致性，对不对？好，你要知道你研究的母体是什么，然后你要根据那个母体的特性去抽，哈，去抽。那我记得统计学上课本常常喜欢举一个例子，就美国总统大选的时候，某一年美国总统大选，哈，然后有一个杂志做的大选做的这个调查，他说，哎，这个某某总统会当选。结果做出来的结果就像这次一样啊，大家都说希拉里会当选，结果是川普当选。为什么？因为他抽样的时候，那个杂志看那个杂志的人都是相对所得比较高的，其实跟这次是蛮类似的。好，可是后来出来投票的话呢，其实都是中下阶级出来投票，所以选举的结果是一面倒。所以我们都说那个是一个所谓的 selection bias 的，是你抽样物，是你的这个自我，你在筛样本的时候其实就筛错了。那像现在呢？我们一样质疑现在的一个问卷，现在的抽样都是还是用什么电话抽样，但是现在谁家里还在用电话的，对不对？所以大家有人开玩笑啊，现在在家里接电话都是谁啊？你们还在家里接电话？不会了吧？随便都是手机拿起来讲话，对不对？好，所以他可能忽略掉了这一群哈，在网络上我们讲的所谓 Y 世代的那一个部分哈，所以这是抽样方法，你随时你永远要记得哈，你永远要记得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好，那我要讲最重要的资料做出来，行销部门做的资料啊，所以为什么我们会把 information 的那个部分把它串接进来，在那个地方他可能得到公司很多的资料哈，不管你进货的资料、消费者资料，这些通通都有。那这些资料 data 它能不能变成 information， 因为变成 information 之后，最重要是会不会用，会不会去分析，能不能去运用，这才是比较重要的哈。所以这个资料分析完之后，你的除非你的这个抽样，你的研究方法过程是有问题，不然的话，所有的资料是不是应该都让它公开？所以我们很喜欢讲，现在有什么 open source， 是不是 open data 这样的一个概念？哈，大家把很多的政府公开的资料，通通把它汇整在一起，就运用这个所有哈所有资讯上面的运算的这些能力的话呢，去把它重新的再把这个资料做整理哈。所以我们现在有所谓的这个 open data 的这样的一种这样的组织，然后他们在网络上就不断的去发这样子哈，去善用政府的公开的资料去运用它。好，所有的 data 没有使用，没有去分享，它就没有意义哈。那我要强调的哈，譬如说像电子商务，
他有收集到很多资料，这些资料能不能充分去使用它，好，能够去充分使用它的话，对电子商务的一个推动的话呢，当然就有很大的帮助。好，现在我们讲的在这个新政府讲的这个新兴创业里面一个很重要一环，就是所谓物联网 IoT 的一个部分。好，把寻常的这个家电跟一般的这个资讯系统的话呢，去把它做一些连接。哈，那这支麦克风它其实也可以变成物联网的一部分，对不对？它只要可以收集这个我的这个刚刚讲话的时候讲的每一句话，它就去分析我一分钟讲几句话，有几句话是不太清楚的，是不是？它就可以告诉我下次如何去改进我的这个表达能力啊，我怎么样去运用啊？我在讲到哪些字的时候呢，我要稍微停顿一下，可以跟我的这个听众的话呢做一些互动，这也是物联网的一个运用啊，不是吗？哈，然后那个摄影机也可以有物联网，不是吗？好，当然这个我头低下来，我闪边的时候，它就应该亮一下，告诉我赶快回来，是不是？好，或灯光太暗的时候，你就帮我打苹果灯，它就自然打出来。哈，这就是物联网。哈。那更重要的是我们在讲的在我们行销上面是顾客关系管理的这个部分。好，一定要讲的大数据，对不对？好，现在一个应该很热的一个名词。好，可是有些行销的老师他就不觉得，我们本来就有所谓的行销的情报，刚刚我们讲 marketing intelligence 的那个部分，好像统一的这个 POS 系统他也做了好久啊，从他们开始经营超商的时候，他们大概就有 POS 系统，他们也用了很多啊。好，他们决定说，哦，我们这时候要做什么便当，然后我们的这个那个几点要用什么东西来几点，他们也都有分析过啊。所以这跟大数据有什么不一样？好，可是你要仔细看一下大数据的运用，大数据的 definition， 它的数量是很大，传输速度非常快。好，所以它几乎在我讲话的这一几秒钟之内，已经有多少数据产生了？好，不是要说，哎，那个 POS 系统是每一个来买的时候它才产生一个，而真正的大数据是它的速度是非常快速，而且它的资料类型是非常多的。好，所以像这个统一的这个 POS， 它只有什么性别啊、年龄、大致上这样子大略的一个分类而已。可是真正的大数据呢，它其实是非常非常多元的，它其实非常多元的。好，所以它处理的、它分析跟处理的这个科技的话，重点是在它处理分析的科技，好，不是在这个资料本身，因为这个资料它的创造，它已经不是我们传统收集资料的一个方式啊。就像你在手机上网的时候，你就已经是大数据的这个资料提供者了。那这些资料怎么样去分析？你在上网的那个时候，你已经提供很多资料出去了。好，所以我可怎么样做这个及时哈？所以很快速的这样的一个分析，那才是更重要的。好，所以是在那科技的一个部分。那分析完之后呢，我们会不会怎样去运用它？我们会不会怎样去运用它？对不对？好，那有人讲这个大数据的话，当我们发现哪一个资讯出来的时候，比如说上个礼拜是不是这个美国总统当选人跟台湾的总统通电话之后，在这个 Google 上，在 Twitter 上面的这个搜寻排名最高的叫台湾，是不是一下子引起大家很大的一个关注？好，所以那一个字很快的出现，这就是大数据它可以很快的显示出来的，那只是一个讯号，它显示的是一个机会，它反映的是一个转机，所以你要去关注的是在那个部分。好，所以大数据到底是一个只是一个新潮流呢，一个新噱头而已呢，还是说它真的会创造出另外一个资讯的一个使用方式？它会把我们带到另外一个层次去，在我们的行销研究上会带到另外一个层次上。好，任何一个网络上今天爆出来的一个新的一个名词，它是不是就会变成是一个在对有商业头脑人来讲，它马上提供给你是一个新产品开发，是不是就给你这样的一个资讯？好，或者它告诉你是某一个东西是该应该淘汰换掉了，它应该被淘汰了，会变成是这样子。好，这是大数据。好，所以大数据当然它有其他的名词啦。好，可是你不要再把大数据跟什么一般的资料库做连接，它很强调的是它的传输速度，资料的这个速度是非常快速，而且它的类型非常的多。好，它的类型在一瞬间你可以收集到非常非常多的一个资讯。好，最后一个我们要讲的是消费者行为。好，但消费者行为，但我们要讲的是什么？
购买行为嘛。对，我很努力的就是要让你可以选择我们家的产品，好，这是最重要的，好，所以我们会把它聚焦在这个购买行为上面，好，可是我们会讲的是最终消费者，好，因为对我们农业来讲，我们大概还是以最终消费者为主，好，啊，当然还有这个企业，好，刚刚看到的 B2B 的那个市场的一个部分，好，那这个最终消费者的这个影响的话呢，好，会影响到最终消费者的因素，好，有包括你个人啊环境的一个因素哈，那我们要探讨的是消费者你到底怎么样决定，当你在消费的时候你到底怎么样决定的哈，这个流程到底怎么样子，好，这是课本的一个图了哈。好，消费者在购买的抉择上面，你当然要先发现问题，好，你觉得饿了，你觉得渴了哈，你觉得需要读书了，是不是因为要考试了哈，你发现问题了，所以你就会开始收集资料，对不对？你觉得饿了，你就要开始去找食物嘛，哈，你要知道说吃什么东西才会饱，是不是？要在最快的时间里面降低你那个饥饿的感觉，哈。然后你会找到很多的资讯，然后你会评估这个资讯，评估完之后呢，你就会去购买，好，购买以后呢，不是吃饱了就是没吃饱，对不对？然后再进行下一轮的这个购买决策，哈。好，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会受什么因素影响？我们看到的哈，有环境上面的一个因素，然后有这个生理上面的一个因素，还有社会上面的因素，有这三个大的这个因素的话会去影响哈。那这个影响的话呢，不是在它可以是这些因素，可能是在这个过程里面都会影响到。好，不见得只是在某一个阶段，而是整个阶段的话呢，都会影响到哈。譬如说你在做评估的时候，或者资料收集，你会去问谁？你要买一个新电脑，你会去问谁？你第一个动作要先去 Google 一下，对不对？去比价网比价一下，然后呢，问一下好朋友，对不对？问一下陈志宇这电脑好不好啊？那或者是不是好，你要去看看，哎，这东西好不好用，这样子是不是好，你的同侪嘛，好，然后在当你要做评估，当你要你在评估的时候呢，你要购买的时候呢，你要去购买的时候，你在评估的时候，是不是你的经济，如果你要自己付钱，可能就不是那么大的问题。好，如果说你有一部分的钱要从你的家人那个地方来得到补助的话，是不是你的家人就很重要的？好。然后你在评估的时候，是不是你会看看，好，理性上来讲的话，你应该买 A 款的电脑，可是我同学都用 B 款的电脑，同侪压力 ，peer group， 对不对？哈，同侪压力就来了哈。好，那好吧，那要选 B， 好，那我们就要去买了。我们终于到店里面去，要去买的时候呢，你跟谁一起去买，是不是也很关键的？跟你妈妈，你妈妈说买那么好干嘛？是不是？啊，可是有时候妈妈会是说啊，没关系，没关系，就尽量买哈、啊，反正妈妈这个月有奖金啊，就帮你买比较好的。那有时候呢，就跟一个这个什么死党一起去买，对不对？好、啊，有些死党是好死党，有些死党是不好死党哈、啊。有些死党会在那边跟你讲说，买啊买啊，尽管买啊，好，买了以后借我用，对不对？好，然后有些死党说不要啊，不要不要不要，买那么好干嘛呢？是不是？好，不要花这个钱啊，哈、啊，这个钱是辛苦打工来的，要不要这样子浪费？有吧？是不是哈？所以跟谁去买是很重要的。如果你真的很想买，就带那个是什么会怂恿你买的啊。如果你不是很想买呢，就带那个绝对会阻止你的去买，是不是哈？所以这个环境的影响哈。那当然，去买的时候，这个环境就在 situation 哈，这个 situation 这个 surrounding physical surrounding 啊，去买的时候呢，这个你这个social surrounding 应该说。去买的时候呢，刚好那个很心仪的学妹她也要买，是不是？要不要跟那学妹买一样的，是吧？对不对？好，还是说那个服务员哈，那个销售的哦，他就是这个舌灿莲花，好，本来想要买 B 牌的，结果他讲一讲呢，就变成买 A 牌了，有没有？有吧？啊，这个外在因素都不是可以这个事先想好的哈。所以我们常讲说，计划赶不上变化嘛，是不是？哈，变化赶不上你妈的一句话，是不是？好，那你的购买行为呢，这个流程是这样，你先确认问题哈，确认问题，那这个问题有可能是内在的，就你自己有需要，好，我们讲生理上面，还记得这个需求层级有没有，可能你有生理上的需求啊，社会上的需求啊，这个
这个尊重的一个需求，这等等是不是哈？那外在呢？有些时候你不是很需要，对不对？有些时候其实你不是很需要那东西，可是你就觉得那是一个问题，有吗？因为广告说的，是不是？好，广告那个广告说，这个时候大家都所有的这个哦，我们这个世代的话呢，大家都有一个啊，都有一个什么样的手表，都要一个 Swatch， 都要一个 G-Shock 哈、啊，所以我没有也不行。好，外在刺激，所以这是行销很厉害的哈、啊。你明明没有需要呢，外在刺激就刺激到说，哎，你真的有需要哈、啊。好，收集资料刚才已经解释过了，你有很多的来源哈。啊，那评估方案里面很重要的当然是你的经济因素哈，那课本就特别去分析哈。我们讲你的 income 啊，有一个所谓的 disposable income， 有没有？你可支配所得，那就是税后以后的所得哈。课本又特别讲这个 discretionary 的所得，他说是把你要储蓄的那个钱扣掉的啊，这个才是真正可以用的钱啊。如果你每个月呢自己都有很规定自己说啊我要存多少钱的话呢，那能够去消费的大概就是这个 discretionary 的 income 哈，不是 disposable income 而已哈。好，购买的情境影响刚刚有跟大家讲了，那购买以后的行为呢，满意可能继续去买，是不是啊？或者你会推荐给其他人使用，不满意呢打电话去抱怨一下去退货，是不是？那或者呢啊，就把它束之高阁哈，就从此不再去碰它，或者你就是送给别人哈，这就是不这个购买以后的一个行为。那满意不满意的话呢，基本上就是你的预期跟你实际上拿到有没有落差，没有落差你当然觉得满意哈。那甚至超乎你的预期，这时候你就会觉得很满意。好，你不满意的话呢，就是跟你的预期有很大的一个落差，那这时候你就产生不满意哈。那对我们行销来讲比较好的一个是什么？消费者可以从这个产品使用上面呢找到新的方法，可以找到新的一个使用方法哈，然后可以把它拿来作为广，而且还会告诉大家说，哎，这个产品可以怎么样去使用它哈，这就是一个这个就是非常好的一个在我们关注，为什么你连最后购买后的行为我们都会觉得很关注？好，因为它有没有创造出新的使用方式哈。昨天我看到，昨天天天好去审一个计划，那这个女孩子她就做一个蝴蝶结做的这个领带夹，用皮做的蝴蝶结领带夹哈。那我怎么看都觉得 这东西有什么吸引力，对不对？这男生才会戴蝴蝶结吗？我们女生又不戴哈。那这产品这市场大吗？这就是说市场区隔来讲哈，那这不是还蛮小的一个市场吗哈？男生会戴蝴蝶结吧，那女生呢？女生不太会吧哈。然后会戴蝴蝶结的男生呢？你什么时候会戴蝴蝶结？要去上台表演拉小提琴吗？是不是？还是参加婚礼的时候戴一个蝴蝶结？还是你像那个黄子佼，是不是要上台主持金钟奖的时候要戴蝴蝶结？好，就是通常那会是比较特殊啊，哈。所以它虽然很精致，哈，它的这个它用皮做的这个蝴蝶结也很特殊，哈。然后他就秀了一个这个特别的一个产品哈，就从照片看起来就像 一像一串那个电线绑起来这样子啊，一串绳子绑起来这样。然后我说那是什么？那是原料吗？材料吗？他说这是我自己开发的哈。他很得意那个产品哈，他说这是用雷射把皮革切割出来哈，然后再把它做成蝴蝶结这样子哈，他就觉得那个很有创意这样子哈，他很得意哈。是。我说远远看，我就说，哎，我怎么看都看不出来这东西有什么特色。你要讲给我们听，好，或者你拿到现场来，告诉我们说这个雷射皮革切割有多么的这个，多么的特殊哈。所以 communication 对不对？你跟消费者之间啊 communication。那很重要的是，对女生来讲呢，这蝴蝶结可以做什么用？如果都是男生的话，那已经把这个市场切割一半了。然后这个男生市场里面又在切割，是不是会去用蝴蝶结的这个男生那个市场又更小？好，所以女生可以用吗？那我就说，哎，我有看到你是不是有做那个什么蝴蝶结的那个发夹？好，他说没有，我没有做那个。我说，哎，可是你照片上我就看到有一个女生，她把那个蝴蝶结绑在这个头发上做发夹。好，他说这是我的消费者用的。他说我的消费者拿到这个蝴蝶结之后，他就把它拿来变成这个发夹夹在头发上。我说，哎，那你为什么不会朝这个方向去思考呢？女生可以把它变成是什么发夹的一个使用，是不是？
好，男生可能把它做在这个蝴蝶结，拿在这个当做这个领结。那女生的话呢，她是不是可以把它当做蝴蝶结？哈，那她也做一个手环，哈，她也去编织，用皮带的话去编织做手环。然后，那我就问她说啊，这个手环有什么特色？她说我的特色呢，是我这个扣扣呢，都是我们自己打造的，我们自己设计的，哈。但是我好像不会人家去看那个扣扣，对不对？好，我比较在意的是这个皮编织的东西。如果这个手环上面还是什么，也是蝴蝶结的话，那这就变成是你蛮大的特色，是不是？哈，所以我们就给他这样的一个建议哈。所以用这个例子跟大家来分享这个，当你在提供任何产品，消费者他可以找到新的使用方式。消费者可以使用，找到新的使用方式，所以这也是我们刚刚讲说，哦，你在做行销研究的时候，包括你的消费者，包括你消费者他们的 profile， 他们的特征是什么？消费者如何使用你的产品，这都是你值得去关注的一个题目。好，那你看到消费者找到新的一个方法，他可能用的不是很周到，那你可以再帮他开发出更好的一个使用方式，这不是把你的产品更加的升级吗？那你又可以开发出更多的这个新的这个消费族群出来哈。